好，之前说要换喷头的机器 L6290，我们来进行喷头更换。墨水有到，但是红色的都不出。好，这台机器的喷头就是这样子。这是换下来的喷头。这机器6290，它的喷头跟那个6190是一样的。这颗是新的喷头，我们把它换上去。哦，可以比对一下，这是旧的，右边是旧的，左边是新的。我刚刚可以看出来有一些小痕迹啊，不过没有什么很大的不同。把它接上去。这台机器的喷头其实就属于比较好换的。好，排线插上去之后呢，把喷头给由上往下给放进去。要记得这个排线不要把它不要弄损。
卖送点。OK， 这旁边要注意，不要损到它，不要损伤到。这个把内藏进去。这样子，好，换好之后，我们准备做清洁。好，插电。好，这个是放下来的喷头。好，这机器一样跟之前一样显示 WiFi 故障哦，这个不管它，不在我们维修范围内。放下来喷头，给它吸一下，然后还给客户。这喷头黑色的是好的，它这个是没有关电源，没有正确，就是没有正常关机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用维护跑一次一般清洁吧，跑一次一般清洁。看到这个喷头原本的喷头，看到吗？红色的、蓝色的是有的，红色的也是有，中间这个红色的，但是它却印不出来，就代表红色是真的坏了。
线操作。这镜头就非常给客户。这个之前装了2片，就是要放那个。好，开始眉毛出正常。空了，那我们再清第2次。其实我用，哎，点太快了。我想能够用强力清洁比较快，这个点太快了，等它清完再清一次。我真的会做出很快，很快，真的，因为这个是不需要慢，炸，快。我今年宝宝你们2个吃饭，就是主要。就像我打就像昨天那样。没有，昨天是2碗米，有2碗半的水，不一样。
这次是应该比较强力的清洁。你这样不换吗？这个飞沫仓之后可能也帮他换个新的好了，因为这个是重置的。好，初步的第一次清洁出来的效果。差不多了，剩下几个点，几个点，看一下，近距离看一下，黑色3个点，红色2个点，黄色很难看，黄色真的很难看，小排孔看不出来几个点，黄色没有缺点啊，黄色没有缺，我们再清一次，先打叉，再开始，再清一次。啊，基本上就没什么问题了。喷头换了，它这个应该是喷头红色烧了，所以红色都出不来，换了之后就好了。啊。你说都你要弄什么？我要帮你看高丽菜。我这样炒。你说排骨吗？啊，没搞清。2种，因为它还是好，然后你就吃问题，对不对？昨天的汤是直接喝啊。对。不要再弄越多。对，你就吃问题，再把那2个拿出来炖，拿出来冰在冷藏就好了，冰在冷藏一个就可以。等下我去拿第4批的飞沫。704D 的飞沫仓，这个我再问他要不要换吧。这个先不换，我先问客户要不要换，因为我是先给他重置了，怕这里面放太多满出来，因为晶片已经重置了啊。正常是换一下就好了，他如果不换，我就不给他换，因为这个会加收费用。猪的话一样，放到那个壳里面，但是不要跟那个放在一起，放第2壳。差不多了，比对一下。
这一个是红色的已经完整了，那红色之前是缺2孔，蓝色完整的，红色完整，黑色的有气泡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是第几条，1、2、3，1、2、1、2、3，第3条，这一点还是缺，这3点还是缺，这个可能要这个清一下。这应该是有那个影响啊，那个空气还是什么影响？看这字不清楚，这字是清楚的。我们再给它稍微清一下吧。它又让我们补充墨水了。是，确定，马上。我们用我们的那个软体去清它。比较简单一点。温和清洗，比较热的。那影片清洁部分的话，我就不再展示了。这个再清个1-2次就恢复了。红色的这四色也都 OK 了，这黑色再清洁1次的话，就都 OK 了。好，影片就到这里，然后后续呢，飞沫仓要不要换，我再问一下客户。好，补上一个清洁后的交机前的状况吧。那这边说明一下哦，那个现在我们看到飞沫盒是满的，但是呢，实际上呢，这个飞沫盒我们是没有换的，我们没有换掉，我们只是把它的晶片重置而已。那换句话说呢，它的盒子呢会越装越满。那这个部分我们再问一下客户，他需不需要更换？那我们来做一张交机前的测试一。那过程中有消耗一些墨水了，我们有帮它补上去。好，那这是维修后的样貌。好，那影片就到这里。